雨下得很大，像是要把整个城市都淹没。窗外的树影在闪电的撕扯下，像是一群张牙舞爪的鬼魅。教室里的白炽灯发出轻微的滋滋声，那是电流不稳的信号，也是我心跳失序的前奏。墙上的挂钟时针已经指向了11点，秒针每一次跳动都像是在我紧绷的神经上重重敲击。整个教学楼死一般寂静，只有窗外的雷雨声和面前这个人平稳的呼吸声。他坐在我对面，手里拿着红笔，正在批改我那张惨不忍睹的模拟试卷。我低着头，视线却不敢落在试卷上，而是偷偷游走到他扣着衬衫最上面那一颗扣子的领口，那里随着他的呼吸微微起伏，透着一股禁欲又危险的气息。因为父母出国工作，我暂时寄住在他家，他是我的数学老师，也是我目前唯一的监护人。这种双重身份像是一道看不见的枷锁，把我们困在一个微妙的伦理困境里。白天在学校，我是规规矩矩的学生，他是高不可攀的老师，可到了晚上，在同一个屋檐下，那些界限就开始变得模糊不清，空气里总是弥漫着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粘稠感。今晚补课是因为我那糟糕透顶的数学成绩，但他似乎比我还更有耐心，修长的手指握着红笔，在草稿纸上演算着那些复杂的公式，指关节因为用力而微微泛白，手背上的青筋在冷白的皮肤下若隐若现。那是一双属于成年男人的手，充满力量感，又带着一种掌控一切的从容。我看得有些出神，直到他的笔尖突然顿住，那道低沉醇厚的嗓音在头顶响起。这道题我已经讲了3遍了，你在听吗？我猛地回过神，慌乱地抬起头，正好撞进他镜片后那双深不见底的眼眸。他的眼神很平静，却像是有穿透力，能轻易看穿我那些见不得光的小心思。我的脸瞬间烧了起来，像是被火燎过一样，支支吾吾的说不出话，大脑一片空白，只剩下窗外轰隆隆的雷声在耳边回荡。他叹了口气，放下笔，摘下眼镜，揉了揉眉心。那个动作让他平日里严谨刻板的形象裂开了一道缝隙，露出几分疲惫和慵懒。这一刻，他不再是那个高高在上的老师，而更像是一个充满男性荷尔蒙的男人。我的喉咙有些发干，下意识地抓紧了衣角，指尖因为用力而发白。教室里的空气仿佛凝固了，稀薄的让人窒息。雨水疯狂地拍打着玻璃窗，发出噼里啪啦的巨响，像是在替我宣泄着内心那股几乎要冲破胸膛的躁动。其实我根本不在乎那道数学题怎么解，我只在乎此时此刻这间空荡荡的教室里只有我们2个人。这种隐秘的独处像是偷来的时光，带着一种倍得的甜蜜和刺激。他重新戴上眼镜，身体微微前倾，靠近我了一些。那一瞬间，一股淡淡的雪松味混合着烟草的气息扑面而来，那是他身上特有的味道。平时在家里经过他房门口时，偶尔也能闻到，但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浓烈，这样具有侵略性。那味道像是一张细密的网，将我整个人笼罩其中，让我无处可逃。我的呼吸不由自主地平住了，身体僵硬得像块石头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那只骨节分明的手伸过来，指尖轻轻点在我的试卷上。这里，辅助线要这样画。他的声音很低，像是贴着我的耳膜划过，带着电流般的酥麻感，顺着脊椎一路窜上头皮。我感觉自己浑身的毛孔都炸开了。那一刻，我甚至听不清他在说什么，只能感觉到他说话时喷洒在我脸侧的温热气息。那气息并不烫，却像是在我皮肤上点了一把火，烧得我理智全无。我努力想要往后缩，想要拉开这危险的距离，可身体却像是背叛了意志，贪婪地汲取着他身上的温度。窗外突然划过一道刺眼的闪电，将昏暗的教室瞬间照得亮如白昼，紧接着是一声震耳欲聋的惊雷，
仿佛就在头顶炸开。我从小就怕打雷，那一瞬间本能的恐惧压倒了一切。我惊叫一声，下意识的捂住耳朵，身体不受控制的颤抖起来。就在我以为自己要被这巨大的恐惧吞噬时，一个温暖宽厚的怀抱突然降临。他几乎是没有任何犹豫的，隔着桌子伸出手臂，一把将我揽了过去。那是一个完全超出师生界限的拥抱，用力、紧致，带着不容抗拒的强势。我的脸颊撞在他坚硬的胸膛上，隔着薄薄的衬衫布料，我能清晰地听到他胸腔里那颗心脏正在有力地跳动，咚咚咚，每一声都像是在跟我的心跳共鸣。他的手掌很大，一只扣住我的后脑勺，将我的脸死死按在他的怀里，另一只手轻轻拍着我的后背，像是在安抚一只受惊的小动物。别怕，我在。他的声音从胸腔里传出来，带着震动，听起来比平时更加低沉沙哑，却有着一种让人安心的魔力。那一刻，时间仿佛静止了，窗外的雷雨声虽然依旧狂暴，却仿佛被隔绝在了另一个世界。我的世界里只剩下这个怀抱，充满了烟草味、雪松味和成年男人的体温。那种温度透过布料源源不断地传递过来，烫得我浑身发软，甚至连指尖都在微微发颤。我应该推开他的，理智在脑海深处微弱地尖叫着，提醒我这是在学校，他是我的老师，这种行为是越界的，是危险的，甚至是不道德的。可我的手却鬼使神差地抓住了他腰侧的衬衫，紧紧地攥着，指关节用力到发白，像是在抓着一根救命稻草，又像是在无声地索取更多。我贪婪地呼吸着属于他的气息，大脑因为缺氧而产生了一阵阵眩晕感。这种感觉太美妙了，也太可怕了，就像是在悬崖边缘跳舞，明知道前一步就是万丈深渊，却还是忍不住想要沉沦。他的下巴抵在我的头顶，轻轻摩挲着，那个动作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亲昵和宠溺，让我产生了一种被深深珍视的错觉。我感觉到他的呼吸变得有些急促，那温热的气流喷洒在我的发顶，像是一阵阵电流，让我浑身酥软无力。我们谁也没有说话，就这样维持着这个拥抱。在这个暴雨如注的深夜，在空无一人的教室里，任由暧昧的情绪在空气中疯狂滋长，像野草一样蔓延，缠绕住我们彼此的呼吸和心跳。我知道这不对，这很危险，一旦被人发现，我们将万劫不复。可正因为这种危险，这种禁忌，才让这个拥抱变得如此刻骨铭心，如此让人上瘾。我的脸埋在他的胸口，能感觉到他衬衫下的肌肉因为紧绷而变得坚硬。他在克制，我也在克制，我们都在这失控的边缘苦苦支撑，试图守住最后一道防线。可身体的本能却是如此诚实，渴望着更紧密的接触，渴望着打破所有的禁忌。雷声渐渐小了下去，雨势依然未减，但他没有松手，我也没有动。我们像是两尊雕塑，定格在这个不该发生的瞬间。我能感觉到他放在我后背的手掌变得滚烫，掌心的温度像是要烙进我的骨屑里。他的手指无意识地在我脊背上轻轻滑动，每一次触碰都像是在点火，引燃我体内深处潜藏已久的渴望。那是一种对成熟男性的向往，对权威的挑战，对未知禁果的窥探。我的心脏跳得快要从嗓子眼蹦出来，血液在血管里奔涌，发出轰鸣的声响。我甚至怀疑他能听到我此刻内心那震耳欲聋的喧嚣。那是名为欲望的野兽在咆哮，想要冲破理智的牢笼，将眼前这个男人彻底占有，或者被他占有。这种念头一旦产生，就像毒药一样迅速蔓延，让我感到一阵阵的心悸和慌乱。但我不敢动，不敢抬头看他的眼睛，怕一抬头就会泄露所有的秘密。
怕看到他眼中有哪怕一丝一毫的厌恶或冷漠，更怕看到他眼中有着和我一样的疯狂。那样我们就真的完了，彻底完了。教室里的灯光忽明忽暗，像是在嘲笑我们的胆怯和虚伪。我们就这样僵持着，拥抱着，在这狭小的空间里，在这道德与欲望的夹缝中，共享着彼此的体温和心跳。过了好久，也许是1个世纪，也许只有几分钟，他终于缓缓松开了手，那只扣住我后脑勺的大手慢慢移开，指尖在离开时似乎若有若无地掠过我的耳垂，那一触即分的酥麻感让我差点没站稳。我依然低着头，不敢看他，只能听到他略显粗重的呼吸声在头顶上方响起，然后是他整理衣服的声音，那种布料摩擦的细微声响在死寂的教室里显得格外清晰，暧昧的让人脸红心跳。雨小了，走吧。他的声音恢复了平时的冷淡和疏离，但仔细听去，尾音里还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沙哑，那是情动后的余韵，也是理智回归后的克制。我胡乱的点点头，手忙脚乱的收拾书包，动作慌乱的像个做错事的小偷。书本掉在桌上，发出沉闷的声响。我不敢抬头，生怕一抬头就会撞破刚才那层薄薄的窗户纸。他没再说话，只是拿起车钥匙，转身走向门口。我看着他高大挺拔的背影，那个刚才还紧紧拥抱过我的背影，此刻却散发着拒人于千里之外的冷漠。这种巨大的落差让我心里涌起一股酸涩和失落，但我知道，这就对了，这才是我们应该有的样子。刚才的一切都只是一场意外，一场由雷雨和黑夜编织的荒唐梦境。梦醒了，生活还得继续。我背起书包，低着头跟在他身后。走廊里黑漆漆的，只有尽头的一盏应急灯发出惨白的光，把我们的影子拉得很长很长，偶尔交叠在一起，又迅速分开，就像我们现在的关系，若即若离，暧昧不清。到了地下车库，空气更加阴冷潮湿。他打开车门，我默默地坐进副驾驶。那个位置平时也是我坐的，但今天坐上去却觉得格外局促。车厢里依然弥漫着那种淡淡的雪松味，那是他身上的味道，此刻却像是在提醒我刚才发生的一切。他发动车子，引擎的轰鸣声打破了沉默，车子缓缓驶出学校，汇入深夜空旷的街道。雨刮器在挡风玻璃上机械的摆动，发出单调的刮擦声，一下两下，像是要把刚才的记忆也一并刮去。我侧头看着窗外飞逝的街景，路灯的光影在满是雨水的玻璃上晕开，模糊成一片光怪陆离的色块。我的手紧紧抓着安全带，掌心里全是汗，脑海里依然不断回放着刚才那个拥抱，那个带着体温、带着心跳、带着危险气息的拥抱。我的身体仿佛还残留着他的触感，那种被完全包裹的安全感和窒息感交织在一起，让我如痴如醉。我知道我完了，我彻底沦陷了。在这个雷雨交加的深夜，在这间空荡荡的教室里，我不仅丢了魂，还把心也一并丢在那个不该丢的地方。车子驶进小区的地下车库，熄火后，车内陷入了一片黑暗和死寂。他没有立刻下车，而是静静地坐在那里，双手握着方向盘。我能感觉到他的视线似乎落在我身上，带着审视，带着探究，甚至可能带着一丝挣扎。我的心又开始狂跳起来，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，是训斥，是警告，还是我屏住呼吸，等待着审判的降临。然而他什么也没做，只是解开安全带，推开车门，淡淡的说了一句：上楼吧，早点睡。声音平静得听不出任何波澜，仿佛刚才那个失控的拥抱从来没有发生过。我如获大赦，又有些莫名的失落，赶紧推开车门逃了出去。电梯里，我们并肩站着，
看着数字一个个跳动，镜面映出我们两个人的身影，他依然是一副严师的模样，镜片后的眼睛波澜不惊，而我低着头，脸红得像个熟透的番茄。回到家，那熟悉的玄关，熟悉的客厅，一切都没有变，但一切又好像都变了。那个拥抱像是一个开关，打开了潘多拉的魔盒，释放出了无数名为欲望的小鬼，他们在我心里乱窜，啃噬着我的理智，让我不得安宁。我匆匆洗了个澡，把自己埋进柔软的被子里，闭上眼睛，脑海里全是他的影子，他握笔的手，他滚动的喉结，他身上雪松的味道，还有他那个紧得让人喘不过气来的拥抱。窗外的雨还在下，淅淅沥沥的，像是要把今晚所有的秘密都冲刷干净。但我知道，有些东西已经深深地刻在了骨子里，再也洗不掉了。今晚的补课结束了，但我和他之间的故事似乎才刚刚开始。那种在竞技边缘试探的快感，那种在失控前一秒勒马的惊心动魄，将成为我在这个雷雨夜里最隐秘、最不可告人的秘密。我会把它藏在心底最深处，在每一个深夜里独自回味，独自站立，直到有一天，这场大雨再次降临，将我们彻底淹没。